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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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第一次初吻。我是安生，喵呜。第二次出门，来到森林中，好多好多的树，这里有好多的东西我没有看过。咦，爸比叫我看我的4条腿，开始蹦蹦蹦蹦。第三次出门，这个湖边有好多鸭子啊。第4次出门，这里好多人，好挤，但这边有我好喜欢的沙，好舒服舒服那我来摸门，还可以，我来拨一下吧